当初接触这个时享冰箱，本来以为只是发送给弱势团体，但后来真正了解它这个时享冰箱真正用意，我觉得是一个很棒的一个环保的概念。这个时享冰箱就像是大家可以分享食物的地方，透过这个简单的方式，我们也可以让食物资源被充分利用，也能够照顾到需要我们帮助的人。社区的浪费在社区得到解决，这是新义基金会在协助推广时享冰箱的初衷。捐赠大量及其物资的时候，可以及时的分享时享冰箱的服务据点，有效率的消化大量及其的物资。同时，我们培训想在社区设置时享冰箱的里长们，建立正确的观念。我们的工作流程先会到我们的新义基金的这个食物分享的基地，在现场做第一次的检诊。那回来之后呢，再做第二次检诊。第二次检诊就会比较细微了。在握到这食物，它也许有点软烂，或者是在拿到的时候，它可能有一些状况，我们就绝对不会发。这牵扯到我们的食安问题。这些食物是有大有小，会有这公平性的问题。当我们做分装的时候，大家拿的都一样，就比较没有这个问题。发送的时候就是我们的第3次的检诊。资源循环利用是我们可以为地球永续发展一起做的小贡献，也让桃园迈向零剩食的目标。我希望大家跟我一起参与这个计划，从小养成爱惜食物的好习惯，让桃园变得更好，让地球变得更棒。在发送这段时间，将近2年的时间，有帮助到很多真的是弱势家庭，他也会心存一份感恩。他拿到食物的时候，他会告诉你感恩谢谢。那对我来说，这是一直在做这时享冰箱非常大的动力。在全民的努力之下，必定能够将食物的浪费以及珍惜食物的永续发展行动持续下去。